大家好，在之前的视频当中呢，我带着大家部署了我自己写的飞书 ChatGPT 这样的一个插件。那在最近这段时间呢，我其实没有更新视频，也没有更新代码，但是呢，我其实倒是没有离开这个圈子。我其实一直在研究另外一个小朋友做的项目，就是飞书 OpenAI。那么这个开发者呢，他做出了很多很有意思的 feature， 所以今天呢，我想，那就为他做一个视频，来去让大家体验一下他做的这个机器人到底是什么样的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来跟大家去简单讲一下，就是如果你要去部署一个 ChatGPT 的机器人，你需要几步？简单来说呢，可以分为四步。第一步是，首先你需要在飞书开放平台创建一个机器人，那么这个要求你所在的飞书的企业是一个完整的企业，而不是一个个人版。个人版可能你没办法创建机器人，没办法做审核，所以这个你要注意。其次，部署程序，那也就是我在视频标题里写的，使用 RealV 来去部署它的飞书 OpenAI 这个项目。然后部署完程序以后，就是为你的机器人去创建权限、事件以及发布版本。当通过了租户管理员的审核以后呢，你就可以使用这个 ChatGPT 机器人了。好，那前面的介绍呢，我不多说，接下来我们来去看一看具体应该怎么做。这里呢，我其实给了一个可以参考的例子，就是这是我之前已经部署好的飞书 OpenAI 的这个机器人。你可以看到，他所写的这机器人相比我写的机器人来说呢，功能丰富了很多，包括话题上下文，包括选择 AI 模式，包括选择角色扮演，对吧？甚至是 AI 语音、图片获取历史信息等等这一系列能力。那这个呢，是我觉得他做的比我好的点。这样的话，我对于大家来说呢，可能你希望体验更加丰富的 ChatGPT 的可能性的话，那我觉得它的这个应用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具体展示一下我们如何去实现这么一个东西。回到浏览器当中，首先呢，你需要打开你的飞书开放平台，访问 open.飞书.cn， 点击创建一个企业自建应用，比如说我们这里选择这个机器人就叫 bot， 随便选择一个基本信息，点击创建。我们来创建出一个应用，创建完成一个应用以后呢，接下来我们为它开启机器人能力。好，那有了机器人能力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回到 GitHub 上，找到 connect.ai-e， 然后飞书-openai 这个项目，在这个项目当中呢，我们就可以进行部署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去找到这个项目的地址。好，那么我们接下来进行部署。部署呢，这里你可以直接找到项目部署这个部分，在项目部署这里呢，找到使用 RealV 一键部署，然后我们点击 Deploy on RealV， 我们点击这个按钮，它就会呢给我们跳转到这个部署的按钮。在这个页面呢，是需要你有一个 GitHub 账号的，不过对于绝大多数的开发者来说，这件事儿并不是很困难。所以呢，这里呢，我就不再去跟大家去展示如何去注册一个 RealV。这里呢，我也想跟大家说，为什么我要去跟大家介绍 RealV， 以及为什么我们用 RealV 部署。这是因为 RealV 呢，它其实是有一个免费的 Starter Plan。Starter Plan 呢，它会给你默认提供$5以及500小时的调用量。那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可以使用这样的一个免费额度来去跑我们的机器人。在很多时候，这个额度可能足够我们的机器人在一个租户内正常的使用了。好，那你点击按钮以后看到的会是类似于这样的一个项目，这样的一个图片，然后我们点击 Deploy Now， 这个时候它会让我们去创建出一个新的项目，对吧？这个时候它会需要让我们自己去创建一个项目，我们需要去克隆这个 repo， 那我们可以给改一个名字，改成一个我们自己喜欢的名字。然后呢，这里呢，如果你要做一些修改，你可以加上这个 provide repo， 当然你也可以让它用公开制，根据你喜好来去完成就好。然后接下来配置这里面的环境变量，这里大家一定要跟着我填。然后如果你搞不清楚，你就回头过来重看。首先是 port 和 http port， 这两个我们都填写80。然后基因 mode 这里我们填写 release，R-E-L-E-A-S-E。接下来有几个配置项，接下来我们去填一下。首先是 app encrypt key， 那么这个呢是飞书开放平台的应用属性。我们打开飞书开放平台，
找到事件订阅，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 EncryptK， 我们点击这个重置按钮，我们就可以重置。重置完成以后呢，我们选中复制它，然后粘贴在 App EncryptK 以及 App Authentication Token。 那我们可以同样的在事件订阅这个页面找到 Authentication Token， 然后点击显示，选中并复制，然后来到这里粘贴在这里。接下来是 OpenAIK， 那 OpenAIK 呢，我就不给大家演示怎么去获取了，大家可以参考我之前的视频，或者是很多视频教程，你可能都会找到怎么去获取 OpenAIK。 那如果说你真的不知道，那你就打开 platform.openai.com， 然后在这个网站当中你就可以找到。我这里呢，因为我没有加代理，所以我可能访问不了，然后我们就不多介绍。对，我们回到这里，然后接下来是 App Secret 和 App ID 这个东西呢，你可以在飞书开放平台的凭证与基础信息当中找到。我们首先打开凭证与基础信息，复制这个 App ID， 点击后面的复制按钮，然后粘贴在 App ID 当中，然后在 App Secret 这里点击复制按钮，然后把它粘贴到 App Secret 这里，以及最后要写 Bot Name。那这里 bot name 呢，你可以直接复制底部的应用名称，然后粘贴到这里。接下来点击 deploy， 然后就可以等待它自动部署。点击部署以后呢，它会弹出这样的一个界面。那这个界面呢，是它还在部署过程中，我们可以稍微等一下，因为它需要把你的项目先克隆，克隆完成以后呢，再进行部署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稍作等待。你也可以点击左上角回到这个部署过程中，然后稍等片刻，你会发现的时候它已经开始部署了。比如说这里你可以看到它已经开始在部署这个过程中了，我们就可以稍微等待一下。如果呢你想看具体的过程，还可以点击这里的 View Logs 来去查看。好，稍等片刻呢，我们就会看到这里呢已经部署成功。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绿色对勾，就说明我们已经部署成功了。我们可以在这里看到很多信息，然后呢我们可以点击查看详情。在这里呢我们会看到一个 active 的地址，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地址，然后它会帮我们自动跳转过来。然后呢你可以在它地址后面加一个 ping， 这样的一个 ping ping， 然后你会看到一个 pong， 这个时候呢就说明你这个服务已经部署成功了。接下来我们来进行第二步，也就是在飞书开放平台的具体配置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首先复制我们这里的地址，或者是你在这个界面复制这里的 active 的这个地址，复制到链接，然后打开飞书开放平台，找到事件订阅，在事件订阅这里面呢粘贴这个地址。并且我们一定要注意啊，在这个里面我们需要加一些，在这个地址后面再加几个字，比如说我们再要加上一个 webhook， 然后加上 event， 并点击保存。你需要注意，你 copy 过来也一定要去把 webhook event 这个路径保存在这里，点击保存。好，那这个呢就保存成功了。类似的，我们可以找到机器人，然后在这里呢点击配置按钮，并且呢把域名填写在这里，输入 webhook card， 然后点击保存。我们等待它的自动保存。保存成功以后呢，现在我们就完成了一些基本的配置。接下来我们需要去配置事件和权限。那我们在事件订阅这里面点击添加事件，我们需要搜索三个不同的事件，分别是机器人进群，对，以及接收消息。需要注意是这里，因为我们把 1.0 和 2.0 都勾选上，然后接收消息。同样的，我们把 1.0 和 2.0 都点上，以及消息已读 1.0 和 2.0 都点上，点击确认添加。然后在下面这个时候呢，我会看到它会提示我们有一些权限。那这些权限呢，我们任选其一开通就可以了。我们可以根据我们的需要来进行开通，当然你也可以选择全部都开通，只是说你开的权限越多，那可能在你自己的租户的管理员审核的时候呢就会更麻烦一点。
这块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进行选择。然后你也可以在这个权限的弹窗当中看到你这个权限是否是免审的。比如说我这里，因为这个是我自己的租户，我只有一个人，所以我就把我所有权限全部配成免审了。那你在实际使用的时候，可能它不是免审的，你就要根据你的实际情况来进行决定。那这些东西权限都配置完成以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二三四五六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些去做添加。当然，这里面可能还会有一些别的事件是大家需要去关注的，比如说，我们还需要去创建一些别的权限。那我们可以在权限管理页面，我们可以去 check 一下。因为我们刚才其实选了很多的权限嘛，我们可以看看这些权限，我们需要的权限是否都已经开通。如果我们这些权限都开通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继续进一步了。那在飞书 OpenAI 这个项目当中呢，它有一个很特别的功能，是它可以去帮你去生成图片。所以这里呢，你需要单独开一个权限，叫获取与上传图片或文件资源，点击开通这个权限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权限给开通。点击完成以后，我们点击上方的创建版本，然后比如说我们选择1.0.0，然后我们点击保存，然后来去申请发布。这个呢，在你自己的租户可能不会这么丝滑，因为这是我自己的租户，只有我一个人嘛，所以我就配置的非常的简单的审核规则。实际过程中呢，你可能会需要经过一整个审核才能完成。这里呢，我比较简单。好，我现在审核已经通过了，点击打开这个应用。打开了这个应用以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试一试了。比如说，我们给它发个帮助，我们可以看看机器人会回复我们什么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机器人就给了我们非常多的信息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角色扮演，可以看一下角色扮演的值，或者呢，我们可以回复一个余额，看看它会给我们说什么。可以看到，现在它可以查到我的余额。角色扮演呢，因为它的功能比较强大，它会有一个更长的时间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它已经告诉我了角色扮演的一些信息。然后，或者我们还可以输入它的这里面的内置的角色命令，比如说杠 rulers。然后呢，我就可以做一个这个角色类别的选择。它结合了飞书的这个敲写卡片的能力，做了非常有意思的交互。那这个是我觉得大家可以值得一体验的。然后比如说我们选一个产品经理吧，还是选我刚才选的这个产品经理。现在已经进入到了角色扮演模式。然后我还用同样的问题，然后把这个呢粘贴过来。然后我们看看这个 ChatGPT 机器人会帮助我们生成什么样的一个产品方案。当然，由于我的这个问题更复杂，所以它会需要让 AI 帮我生成更久的时间。这一块我觉得是后续可能还可以进一步去优化的，但问题不大，我们可以等一等看。好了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呢就是 OpenAI ChatGPT 帮我去生成的一个完整的方案。可以看到，它生成的其实还蛮详细的。总体来说呢，大家会发现说，它的这个机器人啊，其实相比我的机器人功能会强很多，而且呢，对接了比较多的飞书自身的能力，这个是我觉得非常好的点，因为它可以让这个事儿变得非常的有意思和非常好玩，那很值得大家去体验一下。
好了，关于呢这个机器人的部署呢，我们就说这么多。此外呢，我也给它打个小广告。目前呢 ，River 在组织一个 Connect AI 的一个开源马拉松。那如果你对这个方向感兴趣，那欢迎你去扫码来去体验。无论你是设计师也好，前端也好，后端也好，算法也好，还是测试也好，只要你对这种生成式 AI 本身感兴趣，那都可以参与到这个里面来。设计师呢，你可以参与到不同项目当中去优化它的交互体验呀，或者设计风格。前端呢，可以参与到项目的 UI 搭建，毕竟我们总是需要和用户去产生一些交互嘛。后端呢，就可以去学习 AI 的使用能力。算法同学呢，可以看看我们是不是可以基于开源大模型去做一些优化等等，这一系列能力我觉得都是一些很有意思的点。如果你对这些技术方向也好，或者是 AI 的能力的方向也好非常感兴趣，那欢迎你加入到我们当中，和我们一起来去迎接这个新的时代。好了，那我们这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感谢你的收看。那如果你对这个视频感兴趣呢，你可以在视频下方的文字描述当中找到这个项目的地址，然后欢迎你来体验一下飞书 OpenAI 这个项目所带给你的非常不一样的 ChatGPT 的体验。好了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